青春有你三昨天深夜突然遭到广电按下了暂定键后，成为全网络的关注焦点。随后作为争议和呼声最大的于景天也宣布因个人身体原因退赛，让这个事件热度进一步提升。随后节目组公开道歉，于景天也被拍到5日凌晨在工作人员的陪同下拿着行李离开宿舍，还是有不少的粉丝前来送行。只见他鞠躬跟粉丝道别，随后坐车离开。而后有爆料消息透露，青你三最后的决赛将延期至5月25日录制，虽然不清楚到时后是不是以直播的方式进行，但是面临长达20天的整顿，可以肯定的是这次事件对于青你三来说绝对是遭受到了重创，无论是关注度还是话题量肯定会有所下降，还有成团后他们未来的发展和资源方面都会受到很大程度的影响。5月4日下午，新华社发表评论，针对选秀节目中粉丝需要购买品牌牛奶才能使用里面的投票卡投票，购买量大又喝不完不得不倒掉的浪费现象。5月5日央视也发文批评，称商家平台在倒奶事件中难辞其咎，这件事或许涉嫌违法，讽刺的是前一天刚实施反食品浪费法，不少网友喊话平台跟代言商给一个回应。在5日晚，有网友发现能用来在青春有你三节目里打头的奶已经被下架了，网络上传播的导牛奶的视频和图像虽然是出现在青春有你二节目期间，去年的牛奶投票卡是印在牛奶瓶盖里面，必须把牛奶打开才能使用，打开了的牛奶喝不完只能倒掉。今年青你三赞助商把投票卡单独放置在奶箱中，不需要打开牛奶才能使用，不少粉丝也是以此为理由进行申辩，称今年买的牛奶喝不完都去做了慈善公益活动。从去年的倒奶到今年的捐奶，其实实质是换汤不换药，这种所谓节目组和赞助商诱导消费和诱导打头的模式，和粉丝爱他就要为他花钱的心态始终都没有改变。此次事件的爆发让选秀节目从选手到比赛机制上都开始被外界质疑和讨论，短期来看这虽然只是一个选秀节目或者对个别选手个人问题的调查，但随着目前后续网络新闻风向来看，这将是一次大众舆论对于目前国内选秀综艺真人秀节目模式的一次深度审视和反思。最近几年越来越风靡的选秀节目和固有的打头模式，是不是已经构成了对年轻群体不良的引导呢？这些节目真的为那些有艺术梦想的年轻一代们提供了一个展现自己的舞台吗？还是只是节目平台和商家们对青少年每年割韭菜的一个敛财工具呢？由于这次停播事件，很多官方媒体都被点名了，目前微博选秀榜消失了，微博超话社区中选秀榜也都消失了，罗厂这边刚刚成团打造的首个国际男团 INTO万也受到了不同程度的影响，之前已经确定他们将要参与录制的快乐大本营和后期的奔跑吧综艺节目，现在被爆料也许都要被取消了。虽然说创造营2021今年并没有出现倒奶现象，但是他们的赞助商都是酸奶，再加上快本对女嘉宾的负面新闻一直非常敏感，如果某人存在一点问题就会换掉，因为之前快本出现过太多录制好的节目，由于嘉宾忽然出现不好的新闻，节目组不得不后期临时批掉整个人的所有镜头，所以现在邀请嘉宾的时候也格外的小心谨慎。另外 INTO ONE 中有很多海外成员，这也会被广电局严格管理和审核的，对于海外艺人参加上星卫视的节目也进行了限制。很多网友认为青你三的停播会让鹅厂的 INTO ONE 得利不少，毕竟可以减少了一个强劲的竞争对手。然而并不其然，大家其实都是同一艘船上的人，之前说唱节目由于某些个别人的原因广电局全面封杀说唱界选手上节目的事件来看，目前选秀节目出身的艺人很有可能会因为这次的停播事件收到牵连，鹅厂以及即将开录的亚洲超星团都将受到一定程度的波及。在近期还有网友爆料 INTO ONE 全国巡演已经开始筹备，时间也已经有了初步的定论，国巡演预计有2到4场，巡演的时间可能会在10月之后进行，最终的场次也需要视情况而定，场次数量、首站时间和场地人数规模都有可能会发生变动。不知道这次停播事件和选秀节目的整顿，他们的演唱会是否也会受到影响呢？对此你们怎么看？